北京市1/3的餐馆将严格履行消毒餐具收费告知义务，并为消费者提供免费卫生餐具选择。国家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日前决定对克林霉素注射剂的说明书进行修订，要求药品生产企业尽快修订说明书和标签，标明药品的不良反应。修订后的内容中，胃肠道反应如恶心、呕吐、腹痛、腹泻等将由偶见改为常见。最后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个新鲜的现象。现在有很多人的家里都会饲养宠物，不少主人对宠物的照顾呢，可以说是无微不至，不惜花费自己大量的时间、精力和金钱。那么这样的结果倒是催生了社会上的宠物消费市场。根据沈阳市的一个不完全统计，目前沈阳的宠物店和宠物医院就多达200家左右，从业人员不少于1万人。宠物消费包括宠物美容、宠物寄养、宠物食品等等，种类繁多。其中仅宠物美容一项就可细分为修指甲、刷牙、洁耳、洗眼、解毛节等数十项，这些服务费用都不低。给宠物修指甲一次是20元，解毛节也要收费20到50元不等。如果是专业的造型设计，更是价格不菲，花费几百元是常有的事儿。就是猫粮，然后猫罐头啊，或者宠物美容啥的呗。然后一般就是要猫粮，就是80多块钱，100来块钱，就是那些就行。然后再有就是洗澡呗，然后修形啥的，大约就是1-2个星期左右吧。记者在一个购买宠物食品的柜台看到，宠物的食物品种还真是丰富，有吃了以后能使宠物的毛更有光泽、更顺滑的美毛粉，有吃了以后能够消除口臭、腋臭的消臭饼干，还有专门给宠物吃的果冻等零食，每一样都不便宜。如此周到的服务，宠物主人们似乎依然不满足。近年来，宠物医院、宠物服装、宠物媒体、宠物学校等新兴宠物消费像雨后春笋般的快速发展起来。我们主要是医疗，还有美容、保健、食品用品都有。一般的消费就是说可能在100-200块钱，100-300块钱左右。如果说碰上比较严重的需要手术什么的，有的时候会700-800块钱，甚至上千。目前是这个主营业务是这个针对社会上的家庭宠物犬进行训练，这是一块，还有一块就是这个家庭的宠物犬呢有一些寄养，所以现在这个市场呢目前来说非常好。宠物消费带动了宠物经济的产业链，从吃的、玩的到用的，一个家庭在宠物身上的花费每年不低于几千元。而一些商家正是看中了这块市场，纷纷进入。不过专家就提醒说，宠物用品行业技术要求高，投资起点高，目前消费市场还没有完全成熟，投资者还是应该谨慎为好。好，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共同关注的全部内容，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稍后是新闻联播，欢迎大家继续关注。